的歌本又到复起来的时间咯。睇乡下歌神法是青多年推行的计划，不过呢，也有人唔係安尼想哦。人想講喺好山好水鄉下來工作，係唔係真幸福呢？今日我能邀請到兩位有安尼想法的好朋友來到現場，分享今日喺美濃大餅開店的故事哦。我能夾夾來分享。阿杰哥同苗金姐，你好，大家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是來自美濃的美濃蛋糕堂的妙清，你好。主持人、各位觀眾大家好。我是來自美濃蛋糕堂的英傑，歡迎兩位來到現場。不過呢，我真有興趣嘅係講，兩位應該唔係美濃嘅客家人嘛，錯不？是不是？不是美濃的客家人。原本係睇那家位嘅人啊，就是你們原本是哪裡的人？住高雄市區的那個市區。哦，現在就是金姐，你是高雄人啊？阿杰講呢？我是小琉球人。哦，屏東小琉球。哦，真的是無窮樣嘅地方來嘅呢啊！你做乜嘅會想到講來到美濃來做開店呢？就是我們年輕的時候第一次約會，然後那個阿杰哥載我騎一台小5尺的摩托車，我們就一路到美濃了。哦，對於高雄就是從高雄一路安尼去到美濃去，哦，嗰時美濃算係能兩位嘅定情之處，如錯嘅，約會嘅地方。可以這樣說。哦，難怪對美濃有安特別嘅感情嘅。啊，嗰時能喺乜嘅時間搬到美濃去嘅啊？差不多在3年多前搬到美濃去住，幾家遷到美濃去住了。哦，啊。你本上路提嘅之前就有工作，就是之前有開店嘛，所以連店一搬到美濃去。沒有哦，啊你做乜嘅會想喺美濃開一個蛋糕堂？以前我先生是都在市區的麵包店做，那後來因為市區的老闆有到國外拓點，那我們也夫妻一個留在台灣，一個跟着老闆到大陸，就是到世界各地去拓點這樣子。那到我們搬到美濃差不多1年多後，整個都安定下來，我先生就回來了。對，然後那時候剛好也參加我們那個高雄市客委會有一個計劃，叫做人才留美培力計劃。哦，人才留美，一個美濃嘅美，美濃嘅美。對。啊，嗰時候都參加嘅計劃啊，帶到美濃去嘅。對。然後就在這個我們現在的縣址，永安老街美濃的永安老街上開了這家店面美濃蛋糕堂。對。但講開一段時間生意真好哦。阿杰哥，我想講問一下，做乜嘅人店嘅名嘅啊？很多蛋糕堂，就是有乜嘅特別的意思嗎？哦，這個蛋糕堂哦，這個來說一下，因為這個蛋的話就是吃的意思，一個口兩，一個鹽，就是2個火。那個蛋就是吃的意思，就是大家高高興興的來美濃吃蛋糕。那個堂就是因為什麼會取這個堂，就是美濃很多三合院，他們的廳堂就是一個堂，就是我們在美濃要做一個堂堂正正的店家。哦，原來係安尼哦。嗰時我去拜堂東人店嘅名嘅蛋糕堂3妹時嘅時間，我覺得係給論過蛋糕的那2個字，啊糖呢係砂糖嘅糖。哦，不是，一糖空咧也叫做清甜哦。看到兩位安尼做嘅生活啊，其實我感覺嘅出來啦，係兩位應該親家己我哋客家嘅文化，錯冇？就是很喜歡我們客家的文化。對，從年輕就很喜歡，然後我們就玩遍整個台灣區的客家莊，然後就覺得美濃有一個很特別的感情，然後我們就喜歡到那邊，所以我們就定居在那邊這樣子。哦，原來客家文化真是非常的有內容。點解啊？其實吼一直批到吼清強嘅個面試，能帶過來一條產品，其實一直讓我想我來吃過那今日能夾來吃一下好冇？順勢同人哋介紹講，到底能今日帶來係哪條產品，可以講嚟介紹一下。
好吗？好啊，好啊。现在都麻烦可能介绍一下。好的，好的。像我们从现在这边开始哈，这是我们的野莲脆饼，雅莲的。哦，雅个黑脆饼，雅莲的脆饼。对，这个是没有奶油跟坚果。可以试一下吗？可以，很好吃。而且这里面还添加了我们美浓本地那个妈妈做的纯手工的米手。底部有加调酱跟米手。是的，是的。就雅莲还有调酱。所以它风味很特别。对，它吃起来就甘甘甜甜的。对。真是呢，观众朋友，我第一摆是都用水莲做的那种饼的，唔会炸呢。那还有其他的呢？然后呢，这是我们美浓那个147号的米糯米做的。米。俺的面包没用面粉去做，面粉去做的嘛？用的这也个用米泡米去做的哟。是的。用米做同用面粉做有嘛个模相用的嘛？有一点不太一样。这个我们目前所使用的这个添加比例呢，是用我们美浓147号的香米，然后80%呢加100的面粉下去制作的。那这只是一只全素的面包。是在路可以吃，可以吃。一定要来吃看下先哦。好的，吃吃看。放一起来吃。它的软 Q 度都不太一样，保湿性也不一样，风味跟香气很好。皮都给米的味道，米的米心呢？对，这是我们美浓147号香米，它本身就带有那个芋头的香气。对，然后再加上这支米呢，它煮起来特别透亮，它香气特别好它也特别软糯，所以拿来做面包是非常合适的。对。有个面包色红了呀。蒙同别的地方的面包真是冇嘛相用的，真的，真软，真有个口感跟弹性有冇？色红了，有个米的米丝对，真贴配呢。这种面包对肠胃会比较好哦。真是的哟。怎么个讲，其对人的肠胃会更好呢？因为我们里面添加将近快要一半的比例是米饭。等于讲一般都是米了。对。它吃起来会比较有饱足感了。对。对。观众朋友，唔定有试过米做的面包吗？嗰本眼系第一摆式呢，第一摆式也感觉真特别哦。是的米丝唔系麦粉的米丝，系米的米丝哦。加上佢底部又加工核桃啦，有种坚果，生活来特别的香呢。口感也唔会清燥，生活来软软，配饮料嘟好呢。结果除了一个米面包你懂之前做嘛个会想用米来做面包？因为米那个147米在美浓是我们当地美浓去做的米，它是我们本地的米，所以当初我们在做这一支米，我们试验的很多米，可是吃一次还是说我们本地的。它在煮饭的时候，它在煮饭的时候，它就会有那个芋头香出来了。我们在做这支米的时候，我们也试验说从它的比例开始调到现在的80%。对，因为我们尝试了说要用多少的米饭去配多少的面粉，然后我们就一直从30%调到80%。80%的1公斤就等于是配800。对，它比例是非常高的。我们在试验这支的时候，我们也在我们在研发当中，它比较久，最辛苦的。对，它比较久，因为我们从开始做到研发成功，将近了8个月。对8年如果做才会配到说1000公克的面粉跟800公克的米饭。对，真是冇简单的。比例运用的牛都嘟好，因为底下讲做个面包，底下这么个用面粉，底下有一个筋性嘛，错嘛？对啊。某个筋性用面包都做唔得红了。对啊，所以那时候主要也是想说，我们台湾的米很好吃。那既然这么好吃的米，我们为什么每天要食用这么大量的面粉？对。那我觉得我们
就是站在我们这一边的角度，我们看是觉得说，如果可以善用我们本地食材，其实可以更发挥它的特色。然后除了就是说，让我们在这个食材上可以有一个厨师的一个手艺上的发挥。然后呢，还有一点就是说，尽量如果可以使用我们本地的食材，那我们运输的时间也比较短。这样子也比较环保哦，对，碳足迹的概念都是。对，所以我们其实在做我们本地一个食材的面包的一个研发方面，我们觉得说尽量使用本地，然后减少运输。对。除了那个米面包，还有其他的面包，可以同人介绍一下吗？有的。好啊，卖最好的面包是哪一类？卖最好的面包，我们客人替代率最好就是南瓜起司跟玫瑰奶酥。哦，同人介绍一下今年特别的地方在哪好吗？这个是我们美浓本地的那个阿城4号反瓜，它跟起司很搭。对呀。哇。其他是清酱呢，也个天然的个，对，天然的颜色。它是南瓜，我们在处理南瓜的话，我们会把它蒸熟了，对，蒸熟然後把它融进去那个面团里面，南瓜泥就打进去，所以它的颜色是天然的颜色，就是南瓜的颜色。对。原来安尼。观众朋友，你看有番瓜做的面包，也有米做的面包。到底也的面包底杯有乜嘅特別的地方呢？下一堂我哋過嚟繼續同大家分享哦。觀眾朋友都看顏色咯，實在真好食呢，今日嘅錄影實在真幸福哦。阿傑哥，係想了解一下，你做乜個會想到我選一個番瓜來做你嘅食品嘅底部嘅材料，也係講你同農友去尋一個材料嘅時候，有乜嘅特別的故事嗎？故事的話，就是從其實我們還沒開始做吐司之前我們夫妻搬到美濃住的時候，我們那時候都在家裡嘛，我們就說好吧，我們到美濃要做什麼？那時候我剛從國外回來，然後到美濃到底要做什麼？我們就騎了摩托車去美濃。其實美濃是好山好水，對，我們就騎了摩托車去去那個鄉間小路逛。然後我們就一邊享受，一邊說到底是要做什麼？對啊，我們就是那時候剛好美濃又種稻米，對啊，冬天的時候就有陳蜜香。又有南瓜，对，所以我們夫妻就商量說，是不是說做個，因為我們的本業是烘焙嘛，對，我們就想說，不然我們在家先自己做看看那個烘焙的，我們就想說，不然來做用在地的農產品，因為美濃是物產豐富的地方嘛，有水蓮，有陳蜜，有南瓜，有米，對，然後我們來做個在地的農產品來試看看，說給客人說試看看，說我們用在地的農產品來做的話，是不是符合他們的口味，或是怎樣？對。原來啊，你睇請一個材料過程之中，能有意見冇相同的時間嗎？就是兩個有沒有意見相左的時候？有啊，我們常吵架。我們常常就是在這個專業的部分，因為我們兩個都是做師傅的人，那當然阿傑哥主要是專做麵包，那我的專才在西點，那我們會對，就會常常有各自的專才，然後會堅持的時候，對，就會有意見相左的時候，對，然後就在這研發過程也擦出蠻多的火花，那我覺得說這個東西應該怎麼配，他就覺得不是這樣，那我就有時候就慢慢磨合，然後就一邊試，再把這些東西給做出來。那剛開始其實我們這家美濃蛋糕堂的店其實是在家裡做，我們只是一家在家裡的廚房，從廚房開始做。那一開始在廚房做的時候，我們就想說，做出來這些東西我要賣給誰？
其实我当下我也不太晓得我要卖给谁。那很多人都跟我讲说，你可以做网络啊，做什么什么行销啊。然后我就想说，你说的我都能了解，可是我就是有时候就是跨不出那一步啊。对。那我就想说，那好吧，既然这样子的话，我先把吐司做出来，那我就先发给邻居。那我没有想到说，这一发出去就不得了了。用来讲，就，他们就说，你这面包要不要卖啊？我心里就想说，我当然要卖啊，对呀。然后他们就说，你来帮我做什么什么什么面包好不好？哦，好好好。结果就马上订单就进来了。哦，如大家睇下本人嘅建议，按人都想办法来去做做嘅。对。头都我有谈到吼，有一个新特别的面包，就是陈麦香、托马多嘅小胖啊，係哪一类啊？对，这个好，小番茄、托马多的都有嘅。对，哦，有个新特别，一定要来试一下。试看看。这个很清香。其实这个陈蜜番茄的话，其实它在做的过程是我们最辛苦的。它是最辛苦的，因为它从选果，然后再煮果，然后把它煮成果酱，然后做成馅的话，它的过程比较繁杂，非常繁琐。对，非常繁琐。它吃起来会有一种那个果香味。对。而且它不燥哦，像这个夏天吃的话，一般人的印象就是说面包要吃热的，加热过，这不用，它其实吃冰的，也很好吃。这只面包如果你把它冰进去冰起来吃，它其实特别好吃哦。尤其是我们夏天如果食欲不振的时候，像这个果香味，然后再加上冰凉感，你吃起来就会特别舒爽。真是呢，观众朋友，有个适合嘞，无像托马多的米丝，然后又像伊把个黄梨各种的米丝呢，清香哦，适合嘞也甜甜，真好吃呢。谢谢。就是这个陈蜜香的话，它是一个它的由来是有原因的，就是说因为陈蜜香在美容，它是冬天的产物，可是冬天的话，它露水重的话，它就会吸满水，它的裂果它就会那个果子就会裂开，然后裂开的话，那个农民的话，他们就会说，舍不得那个果子，他们辛辛苦苦种出来。他们正常的话，他们那个裂果，他们就是会打下去做肥料。可是就有农民跟我们说，看我们能不能想说，有没有办法把它做成产品？如果冇弄那个陈麦香跟托马多，就不要浪费了。对，做的说啊，难得种出来，都可以做一个重生哦。对，就是像我们目前使用在这些农产品的部分，在格外品的部分有2款，一款就是我们陈蜜香小番茄，一个就是我们的芽莲。芽莲，如果水莲那个部分嘛，如果我顺后看到的那个长长的。安尼香来尝看下先。头都有讲到，现在有讲到迄格外品的部分，迄托马多啊同亚个，怎么个亚个迄有格外品？因为芽莲咩水风老风来都做的吗？那有格外品？有哦，很多哦。像我们一般在我们野莲的农民在做这个种植这个野莲，那一般我们出来已经上市场的野莲，它是已经梳好整捆的，就像一整捆像女人的头发，长长的，很美，就梳理得很干净，很整齐。那其实，在我们美容，它捞出来的时候，其实是一大捆，那都是经过人工梳洗的。那经过人工梳洗，它有可能，如果说今天收下100公斤。有可能梳洗掉30-40公斤呢，所以它格外品是非常多的。如果古时候讲给某法度好卖的剩下来的那个部分，如想办法来做一个面包。对。底下讲，除了做一个面包，底部还有一个特别的秘密，对不对？对。这里面我们颜色看起来，它就是这样青青绿绿的，很漂亮啊。然后就是一个很好的颜色，看起来就很美丽。它其实这个东西它是由我们工研院研制出来的。工研院还有同工研院合作。对，我们有跟工研院合作，在105年正式开店的时候就跟他合作这样子。那工研院后来就
有看到这个现状，然后因为通常农友梳洗完了，他不要了，他就是丢置在那个田边嘛，那就会造成一个比较乱的现象。那工研院就把这些全部给收集起来，那就开始去研究，那有研究成纯露，然后再把它再有的是磨成粉这样子。那在105年的时候呢，我们就跟他合作。那他把这个研磨好的粉拿来给我们，就说这可不可以做成什么样的商品？你吃看那些来做那个面包都做的。对。然后那时候我们研发就现在我们现场看到的这个野莲吐司，然后还有这个产品就是这个水莲味噌饼干那个饼。对。然后现在我们就是如果说像这个产品啊，这就是我们的野莲吐司。那它里面你看这颜色这么漂亮，都是天然的。嘿啊，然后它像有的客人啊，他觉得很奇怪，里面怎么会有这样子轻轻的一点一点啊？其实那是野莲的蔬菜。含可能都给它纤维都错嘅。对。啊，你讲发现讲要个气势用轻多呢？对啊，这是我们就把它做成咸的面包。那因为起司本身那个钙质的含量很好，那它来配这个野莲，因为野莲本身呢，它没有什么特别的风味。对啊，可是它跟那个抹茶不太一样。抹茶有这个香气，它没有，真的，它的风味就是很自然，然后就是轻轻的这样绿色的，然后你看这吐司啊，我们做起来在表面上这些都是野莲的蔬菜，雅莲的，真是的呢，很看得到呢。对。然后我们在制作吐司的一个过程呢，我们都会将一些天然食材铺在上面。这就是我们家吐司的一个特色。本人看得到可以信赖，用亚种食材来做的都错。对。然后这个对身体又很好。另外一块是条东也是那个토마토陈米香那个토마토嘛。对，这是那个陈米香的小番茄，然后里面呢，就是因为这是手工卷的，所以你会看到这个馅呢，就会呈现比较不规则的状态。刚好的青酱啊，可能就是黄黄啊，有那个。对，它这个，因为我们陈米香呢，它本身呢，它的果纤比较没有那么足，它水分比较多，所以其实我们在制作呢，它有一定程度的难度。对。那我们在这个陈米香的果酱里面呢，又添加少许的凤梨在里面。配一点香气，然后整个把香气拉出来。对。那这只是一个果香味很足的面包。像这个条东也是咧直接嘅香米清油，同嘅雅莲的木马共用，有个水果嘅米丝，水果香，又甜甜。对。可是我能用这2款的面包有冇能够研发清久的时间，错吗？这其实在研究的时间都算长。其实每一款产品的研究过程呢，都是我们一个辛苦熬过来的一个结晶。就是像我们自己生出来的孩子这般。观众朋友，你看做野条面包食材冇简单呢。不过啊，唐工还有其他新贴配的面包还唔见讲哦。休息一下，等下我哋马上过来。条到我哋有时都用黄瓜做的，用米做的，用水莲做的，用tomato做的，还有嘛个贴配的食材做的面包还唔前介绍到呢？接来请教我哋阿杰哥咯，阿杰哥，我们还有什么面包还唔前？对，就是这个玫瑰花。玫瑰花？玫瑰花，它那个我们用的是可食用性的玫瑰花。真的有吃红类有机的玫瑰花，你叫来试一下。做到这个玫瑰花的话，我们就也是骑摩托车去找出来的。真是啊！骑摩托车从美容，其实它的玫瑰花是屏东九如那个大花农场。跟爱弟。
然后我们有一次就是没有玫瑰花了，我们就骑了一台50cc 的，从美浓骑到九如去采玫瑰花。哦，给惊艳呢！真是的呢，观众朋友，那个面包玫瑰花香味真重呢，很香啊。那个英国有加香精吗？没有，它纯粹就是那个玫瑰花的香味香气。它吃起来会有一种淡淡的荔枝香。真是的，有个荔枝的个香味啊，还最重的係玫瑰花嘅香味。不過，我想講，那個面包應該嘅女性朋友夠好哦。对，没错。應該親屬給人的反應。对。那個除了玫瑰花，還有底部還有乜嘅麼？那講到還有奶酥哦。奶酥哦。蔓越莓。拿紅來本太家看一下。奶酥係咪那個黃黃的？你看，還有粉粉的。哦。我試到哥哥這一角，趕快來吃一下。很配啊。它跟奶酥很搭。就淡淡的花香，淡淡的奶味这样子。有個奶香味，又有個花嘅香味。對。它就同頭先我說的有冇共用的呢？對啊，很有層次，然後它又有花青素，然後對女生來說不可抗拒。我說如果其他嘅麵包嘅眼前如果人呢，會不會看到有個嘛？如果有個花瓣做麼？對。哦，真是青提邊呢。啊，還有其他麼？我聽講有一個季節限定的哦。有，我們有一個季節限定的。黑馬嘅麵包出來講下。蘿蔔乾。哦，我啲嘅米農嘅白玉蘿蔔做嘅嘛。對。這也可以做麵包。可以啊，而且這個很有層次，這是季節性商品。季節性限定呢？對，就是我們美濃的白玉蘿蔔每年在拔蘿蔔的時候，我們才會做的。對。還有你其實做法同其他麵包有冇跟某共用的嗎？它做法有不一樣嗎？不一樣。啊，同人介紹一下吧。它裡面有加了白玉蘿蔔跟椰蓮，還有147米。哦，其實係米做的，都錯嘅。所以它的口感比較多層次啊。對啊，它現在用了3種在地的食材在裡面。哦，很厲害啊！是在季節限定呀，它模式都是在青火菜呢。它就是讓來拔蘿蔔的客人，就是蘿蔔季到了，他來拔蘿蔔就順便說哦，這邊有做那個蘿蔔麵包，就順便帶走。觀眾朋友看到冇？有季節限定的蘿蔔乾的麵包呢，都是去綁個白玉蘿蔔的時間。記得咯，就去帶一個櫃去吃看那新季節限定的麵包有冇個冇共用哦。啊，除了呢，其實啊平常人在吃麵包的時間，一種麵包可能剛熱變高的都冇好食的，啊，人有乜個秘訣可以幫佢更好食嘛？我用來食。這樣子就是說，我們客人一般買回去的麵包呢，我們常有很多外地到我們那邊來買麵包，他一買都會買很多。那我們都會跟客人講，你回去把它放在你的冷凍庫裡面。冷凍？對，冷凍係結冰的這種冷凍。對，這樣子那個麵包呢，可以那個水分鎖在裡面，它不會流失。對。那它冷凍起來以後呢，你要吃的時候，你再放到你的電鍋裡面。若是你今天用的是電子鍋，你不用說要再加水，你直接把電鍋按下去，它很快就跳起來了。你要把你家人今天要吃的麵包也都放進去，然後它跳起來就，家裡要吃的早餐的麵包都已經都幫你熱好了，口感就會像剛出爐的一樣。哦，嗰時候不用冷凍可以不用1久嘛？大概半個月哦。哦，可以不用到1久啊？對哦。冷凍。哦。對。那最好呢，買幾個存貨，多囤一些。像我們有時候有遇到那個小姐要上班啊，早上啊化妝啊，幹嘛匆匆忙忙來不及。她可能就是從冷凍把麵包拿下來，放到她的包包，然後她就帶進辦公室裡面。那她帶進辦公室裡面沖杯熱飲料，直接把麵包放在上面。啊，沖安尼嘛，把個麵包安尼用下在。對，它有熱氣，它有熱氣上來。哦。那個麵包也就加熱好了。
安尼几个面包应该要先切好，不然冷冻出来一个面包同苹果共用安用的切对啊，对。哦，除了做一个面包之外，听到先生讲你啊专业喺工作嘅西点嘛，除了一个饼嘅，还有其他吗？就是我主要的工作就是每天就是做门市，然后做蛋糕，做饼干，就是我每天的工作。未来我们还会用147米做蛋糕，这是我们下一步的计划。用米做嘅鸡卵糕都做嘅，对147米在地的147米。那其实我们就是也蛮感谢说我们今天夫妻住到美浓。那我们这些食材呢，其实我们虽然是一一拜访没有错，可是我们前面都是有一些贵人帮我们。我们搬到那边人生地不熟，我们本地的乡亲帮我们非常多。那我们有时候在寻找食材的过程都比较辛苦，因为不知道认识谁嘛，我不知道食材到底要跟谁找。然后我们就会四处问我们就是比较邻近的朋友，那他们都会帮我们介绍。那介绍过来以后，第一个我们都会先跟他谈一下，了解他的种植方式。那我们觉得这人还不错，那我们再去看他的田间管理是不是都很好，各个方面是不是有达到我们想要的制作一个商品的期望。我们就会去稍微了解一下，看一看，有时候觉得真的不错那我们就跟他合作这样子。那这些都是我们美浓在地的乡亲。所以给米类嘅食材，你能够自个有去拜访过，就看过了，对，现过的，让来做，所以大家适合了也可以做得轻安心安尼。对，然后这些目前我们所使用的农产品呢，除了有一部分是有机之外，那基本上所有都是经过无毒检验的，所以使用上是可以安心。阿哥哥，想请教能用味啊，条东能有讲到去感谢人的美浓的乡亲嘛？一条美浓的乡亲里边同人听说的，能有印象更深刻的例子吗？那就这个要老板我来讲。其实我们刚搬去的时候呢，阿杰哥没有跟我们去。他在国外，我只有跟我女儿2个人搬到乡下去，因为先生决定要举家迁到美浓。那我们刚开始去的时候，真的人生地不熟，我去那边谁都不认识，亲戚也没有半个人在那边。那一开始我都把那个铁门都很早就下来了。那我那时候很伤心我都晚上都会哭我不知道我晚上还有什么活动可以做，我6点就要赶快关门了。对，我不知道怎么办，然后我就想说，我现在一个人怎么把我放在那边？我每次就想到连沙都左右都不熟，都不熟，然后我就每次想到我就很伤心很难过这样子。然后后来邻居就说：“妙清啊，你怎么都不出来啊？”他问我说：“怎么不出去这样子？”我说：“我出来要做什么？”他说：“出来聊天啊，不然你怎么一整天都关在家里面？”然后后来呢，我就常常看到我那个门口的手把上面常常掉蔬菜水果。对，我常常就有很多蔬菜水果掉在那边。一开门就怎么又有蔬菜水果？结果都是我们邻居送的，都很贴心哦。然后就这个也送，那个也送，然后有时候晚饭就说：“你不要煮了，我煮给你就好了。”超感动的，你知道吗？都可以天数互相的帮忙啊。对。然后慢慢的，我就走到外面，然后跟大家一起交流，然后我就发现到，原来这边的生活很好。那我就开始学习怎么在美浓过生活。我也知道说，我早上可以去咖啡厅啊，下午可以去田间骑脚踏车啊，然后傍晚丢个垃圾就跟我们隔壁邻居聊一聊。可是乡属到美浓的生活的，你有同阿杰哥讲。阿杰讲，如果不是按照过来，我这边一个人过去清红，不是过来。对，我刚开始的时候就常常骂他，对，然后后来就渐渐的发现到，其实可以有另外一个方式来过生活，而且还可以过得非常好。对，而且还有很多很好吃的蔬菜。
也就是人哋面容乡亲嘅热情啦。真的。对啊，系啊，观众朋友，今日呢食到按到好食的面包，不过呢，本来最感动嘅係佢哋兩沙對面容一塊土地的付出。今日呢，請歡喜有請到能兩位來到現場，感謝劉清姐同我哋阿 K 哥，多謝大家。大家做按叫食得按到面包，我哋夾夾來運動咯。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又到係好好運動嘅時間嚟哦。我係用心，今日要教大家係椅子毛巾操。好，我們搭配了椅子，好，加上我們的毛巾去做一個結合哦。好，今日嚟介紹我嘅凳呢，大家注意哦，凳呢唔可以有輪。好輪子的，好唔可以有輪的耶，好最好有椅背耶。安尼坐凳，咱唔好看唔好彎倒，甲有個問題。好，甲等陣呢坐凳的時間呢，好一定要冇晃動誒。好，剛準備好誒冇？突然嚟通下來做毛巾操，好，加上椅子哦，來做一個暖身哦。好，來坐凳的時間哦，冇撲背哦，腰背要挺直，好，兩隻手壓上來，慢慢的伸喺上面去，好，變嘅唔嘅降緊後背，好，降緊後背啊，兩隻手拿好，好，做一個，好，我條拿往前咯，哈，第前面1、2、3、4、5、6、7、8，好，降緊看上面，沿住看上面，降緊要綁上來哦。好，1、2、3、4、5、6、7、8、9、10，好，過來中間，好，更加數再慢慢的在下面一些，係睇降緊在後背，好，在下面一些，好，我緊條後背一些，好，做一個左右搖晃的動作，係，我感覺講，哦，我也會有運動到哦，好，來1、2、3、4、5、6、7、8、9、10，好，也呢個簡單。坐凳冇方便的人像行動不方便的老人家，還有平常喺辦公室坐太久，肩頸啊，還有背囊個癢痛嘅，個酸癢痛嘅，仲可以做下運動哦，好，來，同樣毛巾哦，放喺前面，兩隻手拿好，好，來做一個划船的動作，好，按個兩隻腳呢，好。合起來哈，合上來哦，好，第前面來做一個划船的動作哦，好，來1、2、3、4，做得好哦，加油哦，6、7、8、9、10，好，請好，好，放喺我胸腔前面，好，來做一個上下交叉的動作，好，來開始哦，1、2、3、4、5、6、7、8、9、10，好，休息一下。有剛剛嘅樹一片，我講有搞個強數毛，剛嗰個背囊啊，還有嗰件鋼筋啊，還有嗰件條搞個強數毛，有嗬，好，再來一次哦，嗬，一樣樹牙膏，放喺安尼呢鋼筋上，好，兩隻樹拿上來，拿起來，好，來做一個好鋼筋前彎嘅一個動作，1、2、3、4、5、6、7、8，
好，来做一个唇绳。1、2、3、4、5、6、7、8。好，还在哪？来标在下面试试。好，第前面扣轮。好，做一个左右摇晃哦。1、2、3、4、5、6、7、8、9、10。好，用下来，请好。好，来最面咯，然后来做，开始来做咧，咱的毛巾草的哦，更加长的树牙膏。好，第5个做片板过去，做一个停留的动作。1、2、3、4、5、6、7、8、9、10。好，过来中间，弯片的哦。好，弯的右片翻过去。1、2、3、4、5、6、7、8、9、10。好，请好哦。好，休息一下。好，更加。左片做下，右片做下，然后来做一个扭转的一个动作哈。来用数牙膏，好，左片弯过去扭转。1，看后背。2、3、4、5、6、7、8、9、10。好，过来中间。好，第5个右片弯过去。1、2、3、4、5、6、7、8、9、10。好，过来中间。好，左片弯过去扭转。1，看后背。2、3、4、5、6、7、8、9、10。好，过来中间。好，第5个右片弯过去。1、2、3、4、5、6、7、8、9、10。好，过来中间。记得咯，观众朋友，坐蹲等的时间，可以铺背哦，安尼铺背做无效果的哦。一定要臀的腰围，还用个背囊来存好，来伸直哦，哈，要做一个延展的动作，安尼那么腰酸背痛哦，可以消除的腰酸背痛哦。好，最面的动作，好，来，你看到我的脚会挺上来，脚趾头挺上来。好，再看一次，挺上来。好，安尼夹安尼的数哦。好，当挺上来的时间，安尼的数呢，第5个前面，嘿，打出去。好，来做20下来呗，开始了哦。好，1、2、3、4、5、6、7、8、9、10、11、12、13、14，加油哦！15、16、17、18、19、20。好，很棒哦！来吸气，好，吐气。再一次吸气，吐气。好，安尼更加纯体的动作，来练习到最美的动作哦。还记得吗？安尼体的动作，好，来2只手压上来，好，第5个左边弯过去，好，我赶紧要绑好床哦。1、2、3、4，两片的师傅一定要坐好稳哦，唔可以移动重心哦，哈。8、9、
色，好，过来中间，好，来弯个右片弯过去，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过来中间做扭转哦，左片扭转过去，看个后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好，回中间，第二个右手片弯过去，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好，过来，好，左片弯过去，扭转，一，看后背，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好，过来中间，好，第二个右片弯过去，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好，过来，好，还記得冇？啊，咱最尾咧動作係，好，我腳誒挺上來，係挺上來，加上我手伸出去，好，20下準備哦，好，準備好誒，好，開始誒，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11、12、13、14、15、16、17、18、19、20，好，来做一个缓和，来吸气，好，吐气，好，第二耶，来吸气，好，吐气，最美的哦，吸气，吐气，好，今日的動作能記得了冇？好，大人、小人、老人家總可以做哦。好，尤其係我做每班嘅操頓打電腦嘅，好，唔好趕時間冇，好，一天就休息嘅時間啦，還是中午午休嘅時間，都可以拿毛巾哈，都可以做嘅運動哦。不論嘅肩頸啊，還有肩頸啊、酸軟痛啊，可以減除，好，可以消除嘅腰酸背痛哦，哈，好好運動，還能下次能來了哦。